时事焦点、热门话题，专业评论员时事观察，时事观察。美国星岛中文电台听众朋友，你哋好，我系如飞，又翻翻嚟时事观察嘅时间啦。今集讲嘅仍然系香港嘅事啊。嗱，九月初喺网络世界同埋手机转传方面，已经有人爆料话有14岁未成年少女喺参与暴乱嘅过程中，被引诱去吸食大麻同做革命天使。革命天使也者是去参与暴乱以及同参加暴乱的义士发生性关系的那些女仔。讲述自己经历的那个14岁天使最后是要堕胎。而13到16岁的中学生，尤其是女生，是他们招募的主力。是不是有可能招募到女生就更容易招募男生呢？就真的不知道了。咁而女天使受性侵嘅信息，行政会议非官守成员罗范昭芬都喺电台节目讲咗出嚟。佢坚持话佢讲嘅唔系假消息，系经认识当事人嘅朋友证实系真有其事。佢仲呼吁少女要保持警觉，远离酒精同埋毒品。罗范昭芬讲出呢件事系好嘅，不过我认为呢个系结果。而从前他和陈嘉琪力推的通识科，很可能是产生这个结果的部分原因。通识科令到两三代学生泛政治化，在常识储备不够、人都未长大之下，用半桶水的知识和智慧去接触政治。所以罗范昭芬揭示天使问题虽然是好的，但是他对中学教育的功过大家应该心中有数了。九月初14岁少女个案传出之后，九月下旬啊，又流出咗几张疑似做天使嘅艳照。不过我个人认为，艳照少女嘅样子同被认为系某某女校嘅嗰名学生个样唔太似，所以传呢啲照片嗰阵真系要相当小心噶。不过空穴来风，某啲学校嘅校长同老师，如果自己在反修例过程中有立场而且表现进取，怎都会对学生造成影响的。对学生的影响，很多人都看到的是要负刑事责任那一面，而我更加留意的是那些侥幸没被拘捕，但心灵被扭曲了，行为因为群了坏人而放纵了等等啊。总之是看不到的那种伤害是不容易察觉的。而这一类青少年如果多了，对家庭乃至社会都是很大的后患。今集同大家跟进一下和港力量对青少年埋手的新发展。最近我搭地铁时看见一位大概10几岁小小粒的男生，他见校服的校徽很得意，是贴纸来的。我好奇看清楚学校名就叫做香城中学。我印象中香港是没有这间中学的，我以为他是跨境学童，那间可能是深圳的中学。不过后来上网去香港众志的面书，才知道香城中学是香港众志虚拟出来的中学。由9月22号的贴文知道，他们派发香城中学校徽贴纸，校训就是愿荣光归香港。至于新近的9月27号，他们整了一套办香城中学文凭试聆听试卷的3分钟播音剧，剧名就叫做《罢课前请聆听录音》。那套剧讲一群领袖生啊，在度讨论怎样罢课，内容其实是教中学生怎样在自己中学入面组织罢课活动，怎样去进行所谓罢课不罢学，例如邀请外来讲者去为罢课学生讲学等等呢。甚至教埋如果学校态度强硬，记他们大个，学生可以怎样同学校抗争。所以我一直认为，我们不管好中学教育，自然有人会为我们管。众志面书有10万个跟踪者，众志面书有部分贴文是参与活动后的心声，我判断不到是不是真的中学生写的。个面书又贴了美国众议院委员会通过香港人权民主法案的报道，而最值得大家留意的是9月25号的帖文，它的标题就是926低年级宣传日。他们很聪明啊，
是以代转信息的方式发布招揽广告。我照读等大家听下。可靠消息，有组织招募革命天使，听日就是校内的低年级的宣传日了。除了派单张、嗌口号、唱歌，我们建议大家一起做全民中的革命天使，用 Secret Angel 的方式宣传。第一，写下你参与运动的想法和心情，或者写下你参与罢课和各种行为的初衷。第二，夹埋一张单张，或者是网上找文宣印出来。第三，偷偷地放入至少一位低form同学的柜桶或者 locker。 第四，是欢迎大家投稿告诉我们知你。他是这样的，断了句的，我照读着。好，读完。这个帖文附了一张很可爱的图画，是担着棕黄色雨伞的天使女生 Secret Angel， 写了参与运动的想法和感受，放低给低年班同学的 locker 或者柜桶。图画的另一边是一个矮那个女天使一半的小男生读着天使女生写的信息。这个帖文还附了两条 link， 那个连结是去了930学生第二次大罢课，另一个就是更多中学生罢课及行动资讯发布。好啦，咁上面就是他们9月25号的帖文啦。咁而9月22号众志面书的帖文就贴了黄之锋、何韵诗、敖卓轩的访美行程总结。嗱，呢啲表面风光就是诱惑中学生去跟从他们的余利。嗱，好像敖卓轩呢类我哋叫佢做僆仔嘅人啊，都可以咁风光。而黄之锋应该是连书都未读好，都可以又访美又有政治人物接见，仲宣布会参选区议会添。在无知贪婪的风气之下，这些信息可以吸引很多好日顾劳、贪慕虚荣、贪财的青少年跟从的。今集和大家暴露下某些力量集中火力向青少年埋手的情况，希望家庭、社会和政府有所警惕。好了，节目结束前做总结。大家应该都听过警察的饭盒被人故意放入未煮熟的食物，甚至有传是加了料，即是加了一些影响食物卫生的东西。此外，我们又在暴动之中看到很多戏子式的表演，有很多受过做戏训练的人参与其中。再加上今集对天使以及对青少年、初中生招手等等的操作，大家觉不觉得这场所谓的革命搞到很阴湿蛊惑、冷血低格，甚至有些下流恶毒啊？这场暴动令人好压抑的是上面那些特点啊。如果说暴乱活跃的是4000几至5000几人，但是肯出席集会，自己不落场做黑衣暴徒，但是支持黑衣暴徒的我叫他半活跃分子，大概是几十万人，而不落场但是积极撑场的那几十万半活跃分子才是香港的致命伤。香港在讲恢复之前，大概要先讲止蚀，讲怎样守好中学，不要令未来反社会行为的兵源是源源不绝。我想管好青少年甚至是小学生是重中之重。好了，第二节的时事观察到这里为止，我是如飞，我们下星期再见，拜拜。